以为是有打呼噜，我用脚挠他头。上初中的时候第一次住宿舍，我们宿舍里面不知道是谁晚上总是打呼噜，声音还特别大，就和电钻差不多了，搞得我一晚上都没睡着。于是第二天晚上我专门听了一下声音的来源，发现声音特别像我床尾的女生发出来的，我就以为是她。因为刚住在一起还不是很熟，我不太好意思直接叫她，我就用脚抓她头发，想让她醒一下，结果还是有呼噜声。我以为没给她抓醒，我就一直抓了好一会，她还是没有反应，呼噜声也还是继续回荡在整个宿舍。实在没办法，我就放弃了。结果第二天，她就和老师申请走读生了。我室友就问她为啥不住宿舍，她说昨天晚上太恐怖了。半晚上有鬼挠他头发，他动都不敢动，而且还听见有人一直在打呼噜，根本睡不着。他觉得这个宿舍不干净，让我们也赶紧搬出去。我在旁边听得尴尬死了，但是也没敢给他说是我挠的。